另外，伫国防大学的陆军学院，有一个受训的军官主动向医务所来看医生。伊讲伊已经扫1礼拜呀，并且咧即马食物件无味，所以军方高层马上就宣布讲要停课消毒。伫今仔日公布嘛，透过记者会来强调，讲即个学员家在并无发烧，并且咧头一摆的筛检是阴性的反应，下晡要来进行第2摆的筛检。来伫咧国防大学受训的警官讲有出现像要补限肺炎镜头，互军方听到真紧张。经过我们询问，他最近没有出国史，也没有接触史，也没有群聚史。这一名入院的一个学生，他并没有发烧，而且他这1个礼拜之内他都没有发烧。初筛的一个结果，今天早上出来了，是阴性。讲13下晡，桃园校本部宣布停课消毒。讲一个陆军学院进修的军官，休假回营了后，主动去找医务所，讲已经扫1礼拜，拢无较好，食物件时阵阁食无味。学校随上这个学官送去国军桃园病院体检，目前第1是阴性，10时下晡要第2遍检查，佮同龄其他受训的人员拢会配合防疫。防部的防疫是以最严格的一个要求。其实我们昨天那个同一台游览车的密切接触者，我们都已经实施了营区的一个区隔休养。有镜头，这个学官对高雄上报时阵是坐学校的车，所以公车同学拢都爱在营隔离。同班的学员拢都要求配合自主健康管理，全程拢挂喙掩。学校内底学院甲寝室拢是全部来消毒，教课教室嘛通令，上侪是45人，就算感冒嘛都要注意。对于学官，他在学校方面，他的体温量测的记录都非常的完整。那他是自己认为自己有咳嗽有严重的状况，所以呢立即就送医啊。就算检查是阴性，国防部有关是真细致，因为军营内底大家拢带做伙，对话动作拢无停，真正都爱盯紧。BC 新闻台北报道。